What is time? 时间是什么？在生活中，时间是我们规划行程、记录历史的工具，似乎人人都能平等的拥有。但爱因斯坦提出一个惊人的观点：时间不是绝对的，它会改变。在牛顿的世界里，时间和空间是固定的，时间像河流一样稳定流动，所有人经历的时间都是相同的。空间则像舞台，所有物体在这个固定的舞台上运动，这符合我们的日常经验。比如你坐在一辆以时速50公里行驶的火车上，以每小时5公里的速度向前跑步，地面上的人会看到你的速度是50加5等于55公里每小时。但19世纪末，科学家发现一个奇怪的现象，光速始终是大约每秒30万公里。假设你坐在火车上，向前打开手电筒，根据牛顿的理论，光速应该是每秒30万公里加上火车的速度。但实验证明，无论火车的速度是多少，光速永远是每秒30万公里，完全不受影响。我们都知道速度的公式是速度等于距离除以时间。假设光速度始终是每秒30万公里，这个值必须对所有人都保持不变。当观察者的运动影响了光的路径、距离时，公式的时间和空间就必须发生变化来补偿，以确保光速保持恒定。补偿机制就是时间膨胀与长度收缩。我们用具体的例子来看一下。假如一艘飞船以每秒25万公里的速度运行，飞船上的人打出一道光。从地面观察者的角度来看，光的路径会变长。根据公式，速度等于距离除以时间。如果距离变长但光速不变，那么时间必须变慢来补偿。这也就是时间膨胀，时间变慢。这种补偿机制让运动中的飞船时间流逝的比静止的观察者还要慢。运动的越快，时间流逝的越慢，以确保光速对所有人都保持一致。例如说，飞船内的1秒相当于地面观察者的2秒，同时也搭配空间长度的压缩，以减少光需要穿越的距离，确保光速恒定。比如说，从地面看，飞船的长度空间会缩短，像是从1000公里缩短到600公里。透过时间膨胀与长度收缩，这种补偿机制让光速保持恒定。另外，在这边提一下一个时间膨胀带来一个有趣的结果，也就是著名的双生子悖论。它清楚地解释了时间膨胀的现象，也就是高速运动如何让时间流逝变慢。这是出自爱因斯坦他的假设。他假设有一对双胞胎，其中一个人留在地球上，另外一个人搭乘一辆接近光速运动的太空船去进行一次宇宙旅行。在地球上的双胞胎，他经历的是正常的时间流逝，例如过去了20年。在太空中的双胞胎由于接近光速的高速运动，根据相对论，太空旅行者的时间会变慢。对于他来说，他可能只过了5年，但是当他回到地球的时候，会发现地球上的双胞胎已经比他老得多。这就是狭义相对论指出的运动越快，时间流逝的越慢，是为了保持光速对所有观察者都不变。总之，时间不是绝对的，而是随着观察者的运动状态而改变。实验也验证双生子悖论是真实的，这不是科幻。1971年曾经进行了原子钟实验，2位物理学家在2架飞机上分别携带了精密原子钟，一个顺着地球自转方向飞行，一个逆着地球自转方向飞行。顺着地球自转飞行，因为它的速度更快，所以会引起时间膨胀，所以它带回来的时间会比地球上的原子钟还要慢。而逆着地球自转方向飞行的飞机，因为速度更慢，它带回来的时间比地球上的原子钟还要快。这种实验结果与相对论的预期高度吻合。狭义相对论对于时间颠覆性的解释，与我们日常生活与未来探索有着密切的联系。比如说，国际空间站的宇航员，
它们相较于地球表面的时间变慢，虽然效果微乎其微，但是未来如果人类进行长时间接近光速的星际旅行，这个效应会变得非常明显。比如宇航员可能经历了1年的旅行，而地球可能已经过去了数十年或数百年。宇宙时间的不同步性是未来星际移民的重要考量，这对于我们探索外星和理解自身在宇宙中的位置意义非常深远。我们的现在并不是宇宙的唯一现在。比如说某个外星文明可能正经历我们的过去或是他们的未来，这挑战了我们的因果观念。如果未来我们有接近光速旅行的工具，那将面临现实生活中的问题，我们该如何与那些经历不同时间流逝的人交流？对于地球上的亲人，可能意味着永远的分离，也启发了我们对于延长生命的思考。速度越快，时间越慢，是否可以成为未来人类寻求长寿的技术灵感？以上是狭义相对论，解释了光速如何影响时间和空间的调整。但爱因斯坦进一步发现，重力也会影响时间和空间。重力不仅仅是物体之间的吸引力，它还能改变光的路径。这也引出了广义相对论。广义相对论说，重力的本质其实是时空的弯曲，并不是像牛顿所说的那样物体之间的吸引力。广义相对论的核心是等效原理，重力与加速度的等价性。爱因斯坦提出一个革命性的观点，重力和加速度本质上是等效的，这叫做等效原理。也就是说，站在一个重力场中，比如说地球表面，和站在一个加速度的电梯里，物理效果是相同的。你没有办法分辨自己是因为重力被压在地板上，还是因为加速度让你感受到一股力。假设你站在一个密闭的电梯里，如果这个电梯正在向上加速，你会感觉到有一股力量压着你的脚，这就像站在地球上感受到的重力一样。此时你已经没有办法分辨自己是在一个加速度的电梯里，还是站在某个星球的重力场中。另外，加速度会让光的路径弯曲。想象你在一个向上的电梯当中，从电梯一侧打出一束光。由于电梯正在加速，光的路径会呈现弯曲，因为电梯的底部追赶着光的速度。想象你在一架高速爬升的飞机里，如果你把一杯水倒出来，你会看到水向后流，形成一条弯曲的路径。事实上，水并没有改变方向，而是飞机的加速度改变了它的运动轨迹。而在加速度的电梯当中，加速度会影响光的路径，进而影响时间的流逝。这和重力场的效果是完全一致的。也就是说，加速度会让光线弯曲，重力也会，并且会改变时间的流逝路径，让靠近重力源的时间被拉慢。爱因斯坦认为，加速度改变了光的方向，就像在重力场中运动的光线。重力会弯曲了时空，光只能沿着弯曲的时空路径运行，看起来就像光线被弯曲了一样。同样，假设你站在一个电梯里，这个电梯正在向上加速，电梯底部靠近加速度的方向，会感受到更强的作用力。这种额外的加速度效应会让底部的时间流逝得更慢。加速的电梯模拟了重力场。当我们在重力更强的地方，比如说靠近电梯底部，时间流逝得更慢；在重力较弱的地方，比如说靠近电梯顶部，时间会流逝得更快。你也可以想象一个水池，水流代表时间的流逝，在水池的深处，也就是水压会比较大，可以类似模拟重力很强，水流会变得比较缓慢，甚至几乎静止。而在水池的表面，水压较小，可以模拟重力较弱，水流会流得更快。加速电梯的底部就像水池的深处，受到压力更大，所以时间更慢。总之，爱因斯坦的等效原理告诉我们，重力和加速度是不可区分的，它们都会弯曲时空，进而影响时间的流逝。
无论是在加速的电梯里，还是在重力场中，靠近加速度方向或是重力源的地方，时空弯曲会更明显，时间的流逝也会被拖慢。也就是说，电梯底部感受到更多加速度的地方，时间会流逝得更慢。靠近地球表面，因为有更强的重力，所以它的时间也会比在太空中流逝更慢。而上述的广义相对论内容，在1919年有一次著名的日食观测实验，验证了广义相对论。科学家发现，背景恒星的位置因为光穿过太阳的重力场而发生了偏移。从地球上观测，光线看起来像是偏移了方向，这就是所谓的重力透镜效应。就像一个透镜改变了光的路径，会使观察者看到背景天体，像是星系或是恒星，它们的影像会被放大、扭曲，甚至产生多重影像。当光线经过非常大的质量，比如说黑洞或星系团，光的弯曲角度会很大，会形成显著的影像变形或多重影像，也就是著名的爱因斯坦实质或爱因斯坦环。总之，这一次的实验首次证明了重力能够弯曲光的路径，震惊了整个科学界，也让爱因斯坦一举成名。另外，广义相对论现在还影响了我们的日常生活中，比如说 GPS 系统。GPS 卫星距离地面大约2万公里，因为重力较弱，卫星上的时间流逝的比地面还要快一点。另外，因为卫星高速运行，透过狭义相对论，卫星上的时间也会变得比较慢。这两者的效应综合考量起来，卫星时间每天会比地球快大约38微秒。如果不考虑这个偏差，导航系统每天都会产生几公里的误差。因此，广义相对论确保了我们导航的精准性。另外，再来提提广义相对论中的极端现象——黑洞。黑洞是什么？黑洞就是一个极端重力的地方。想象一个巨大的恒星，比太阳大好几倍。当它的燃料耗尽的时候，这颗恒星会因为自身的重力坍缩，变得越来越小，最后它的质量会集中在一个极小的点上，密度变得无穷大，周围的重力也会变得极强。这样的重力会形成一个边界，叫做事件世界。这就是黑洞的特殊性所在。任何物质甚至光一旦超过这个边界，就无法逃脱。靠近黑洞的时候，时间会被极端拉伸，这是一种重力时间膨胀的效应，源自于黑洞周围有更强大的重力场。根据我们前面讲到广义相对论，重力越强，时间会流逝得越慢。如果你站在一个远处，观察一个靠近黑洞的宇航员，你会发现他的行为越来越慢，仿佛时间逐渐停止。但对于宇航员来说，他可能感觉不到这种变化，但他所经历的时间相较于远方的你已经变得很慢了。而黑洞如何验证广义相对论呢？黑洞的强重力让周围的光线弯曲，形成壮观的重力透镜效应。这个在宇宙中已经被观察到无数次了。光线的路径不再是直线，而是沿着黑洞弯曲的时空进行，这证明了时空的弯曲现象。最后再来讲讲黑洞的核心。黑洞的核心是起点，所有的质量集中在一个极小的点上，密度无穷大，时间、空间在这个地方完全崩溃。在起点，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失效了，因为时空的弯曲达到了无穷大，时间和空间的概念在起点处完全失去意义，物理定律无法描述这里的现象。如果说事件世界是黑洞的边界，起点则是黑洞的中心。在事件世界内，所有物质与光线都无法逃脱，只能被吸向起点。靠近事件世界的物体似乎会冻结在边界，因为时间流逝的无比缓慢。但是从物体本身的视角，它会被快速拉向起点，无法逆转。起点超越了广义相对论的适用范围，因为广义相对论无法处理无穷大这样极端的情况。在起点的地方，物理定律失效，
也就是说，我们无法知道物质的最终状态。起点是物理学的禁区，它挑战了我们现有的物理理论。探索起点是未来物理学的重要目标。解开起点的秘密，可能会是揭示宇宙起源，像是大爆炸和时空结构的最深本质。爱因斯坦的相对论让我们认识到，时间和空间并不是固定的背景，而是会随着速度和重力而改变的动态结构。狭义相对论揭示了光速不变的奥秘，告诉我们运动会让时间变慢，空间缩短。广义相对论进一步指出，重力的本质是时空的弯曲，质量越大，弯曲越强，连光都会受到影响。这些理论不仅帮助我们解释宇宙中的极端现象，比如说黑洞和时间膨胀，也对我们日常生活产生深远的影响，比如说 GPS 的精确定位。但是这一切只是揭示了宇宙一部分真相。黑洞起点内部是什么？光速真的是宇宙的极限吗？未来的物理学是否能突破相对论的限制？或许有一天我们会发现新的时空规律。爱因斯坦的理论不仅颠覆了人类对宇宙的理解，也提醒我们宇宙探索从未停止。每一次发现都为我们揭示真相，同时也是下一个问题的开始。那么你认为下一个宇宙秘密会是什么呢？它会如何改变我们对自身和宇宙的认识？或许答案就藏在我们的好奇与探索之中。